这坏了，指不定。把他的全家杀了。第一是谁呢？站出来！你怎么？呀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这冷静。冷静。对。所以肿的还是挺相对正常的一件事，不要慌张。他对你实施暴力以后身上留的那种痕迹是吧？哦天哪，光打的！我的天哪！